像游泳一样，加油，请坐，请坐，吃。OK， 祝你上多少地板？今天的就会上小小的，对不对？小小的，不要太难的，简单的，会给你们一小段，会小段，会刚刚倒立，太难。那老师，我们都要穿这个跳吗？对，然后帮你准备一下，我们选下了吗？对，鲨水母丑的概念，可爱，想要仙女会更漂亮，可是我怕每件都要成仙女。我们要掉猪肉了，会不会？不要这样说，观众本来都没有想到，你一说他们都有画面了。没关系，待会我们会就是还是要有那个啦。我跟你讲，你们如果不会跳，没关系，那个态度跟表情、笑容、笑容延伸，希望大家可以保持。好，那我们先开始暖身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现在今天很期待。好，来吧。加油！是啊，像游泳一样，加油！请坐，请坐，吃。OK， 就是上多少地板？2、1、3，膝盖伸直，左髋弯。前脚伸直，后脚弯弯就可以。好，小心。2、1，完了，七，没了。4、3、2、4，想要帮助你的伙伴，3、2、1，把屏住3秒钟，不可能，很棒，很厉害，3、2、1，屏住3秒钟，你看我们上面呢、跟空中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在它上面有一个，有看到它是一个像这样子，对，它就是培领。它就是让我们旋转的原因，它跟空中瑜伽不一样，在我们是用单调点，空中瑜伽是双调点，普球是只有单调点，然后再加上培领跟我们 U 型挂步的结合，然后就会旋转，所以难易度会比空中瑜伽再难一点点，因为你要身体的稳定性，然后又要熟悉挂步的路径，然后再加上旋转，你又要抗晕，所以它是一个真的很厉害，对，但是你的美也会翻倍。在旋转的时候，其实它可以用很多表演性，或者你一个挥手来掩饰你很多的，所以你的个人特质在舞筹上，我个人觉得会比在空中瑜伽上更强烈，所以你的风格，是你的风格就会出来，对吧？那没有韵律感的人跳这个应该也完全对，因为你要搭配音乐，我觉得很重要的是音乐，所以讲得很好，所以你的节奏性，你的舞感会搭配你的节奏，都会很重要。